Hello， 你好，小帅哥。2张学票，1张饭票，1张优待票。钱放在上面。总共260，哎，算好了哦。怎么那么厉害？你看，因为我有上学，对不对？那来帮我上学啊？哎呦，这边缺人，你来帮忙哦。来，钞票给那边印票。啊，小帅哥，谢谢。有没有谢谢？香蕉吗？好，去那边给阿姨看票，要进去。小朋友，你们在吃什么？干。柚子，你有吃早餐吗？你没有吃早餐就在吃饼干啊？这样可以吗？你觉得这样子好吗？没有吃早餐就在吃饼干，你觉得这样子好吗？可以这样子吗？姐姐可以这样吗？那谁是坏宝宝？不理我，那人家自己回家喽。自己回家哦。你自己走路回家，我不要载你回家。你那边还有洗手地方啊？你当导游介绍我们。你们坐在这个是什么？长长的是什么？树打下来的。有没有树的香味？没有树的香味吗？我来闻。有嘞，很香。这颗很香。哎，真的有哎。真的吗？哎，你小心啊！你下来，你下来去闻。什么糖果？你闻树还要那个吃糖果？耶！我们现在要去处女瀑布。处女瀑布好累啊！对啊，快到了，快到了。我们现在在处女瀑布。是我们现在在哪里？瀑布月圆。南月圆瀑布。你每次都讲相反。那我们在往上爬吧 ，Let's go！ 类似。你洗耶。挡到我们。我们现在在那个马月圆瀑布的上面，漂亮啊！你们很漂亮。蛮漂亮的，对，很舒服，对不对？绕一下。这说脚好酸。绕一下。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你还好吗？走一点的。你还好吗？你干嘛？小心好吗？为什么会跌倒？我们在转啊，你怎么会跌倒嘞？好啦，小心了，没事就好了，走吧。你是什么猫？你是什么？你是猫咪还是小狗？你是猪、蜥蜴、鳄鱼、猫咪。青蛙、乌龟。野狼。那什么？莲子，莲子好吃吗？好好吃哦，你吃吃看。那你吃这个？吃好了。你喝汤啊？我不要那个，我不要红菇。你在为什么？老鼠傻傻分不清楚。这个啊，你要这个啊？这什么？我不知道，你试试看。是凤梨吗？这是什么？你吃嘛，你全部咬进去啊。那是什么？你吃一口。木耳啦。银耳
莲子。好吃吗？我吃。 OK。我们今天来满月园爬山好玩吗？好玩。好玩啊！小橘子，我们满月园爬山好玩吗？好玩。我们走得好累，我们来了4个小时。对啊，走了4个小时，柚子好厉害，都可以对啊自己走。月子全程都自己走，太强力了吧！我们帮他拍拍手，1、2、3，耶！好，我们要下山，我们要回家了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！耶耶！好，1、2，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橘橘。大家好，我是柚子。今天来到了满月园国家森林游乐区。对，我们去。肚子撸起来干嘛？我们去看瀑布啊。大家看过我要回家，没有要回家，你都想回家。喂，啊，我到这边去。走了走了。